好，您看，您跟我们先，然后您看我啊，您看我，您大概跟我们讲一下当时的情况描述在这里。我是大概在3点钟，3点可能3点差一点，被那个下雨的那个风声呢吹醒了我，在一个那个小房间睡觉，睡醒了有的时候我就跑出来，我就看着客厅一片狼藉，风啊雨啊全部往里面飘，我就赶紧跑到这间房间来叫我爱人，我叫着他没声音，叫不到人，那个然后那个门呢又被风给搅去了以后，我就到床上摸也摸不到人，我还以为他到了。